包云翔案再次开庭持续引起关注，而这次开庭也同样没有得到最终的确切结果，庭审也只是匆匆过堂，高云翔也没有被无罪释放，只能继续佩戴电子手铐以待后续的观察。春秋君发现高云翔案的女受害人频频被传出黑料，有人怀疑这是有人在帮助高云翔洗白。前一段日子台媒报道，女方愿意同高云翔方和解，只不过和解的费用高得吓人，需要高云翔方出1000万澳币的和解费用。律师已经对此事进行了专业性分析，在澳洲这样做是违法的，所以受害女方不可能这样做。在地下车场和 KTV 的时候，所有资料都显示受害女子案发当晚与嫌疑人王兴的举止过于亲密，而受害女方还被爆出是一名暗娼，经常做一些不正经的勾当，而高云翔很可能是被设计的。女受害人的证词当中也显示，高云翔是在之后才进入的酒店，而打给高云翔的电话很可能就是一个圈套。庭审上，女受害人的证词显示，还要上交 DNA 资料和出租车司机的证词。目前所有资料对高云翔都非常有利，这个时候再次提交资料，高云翔方觉得这很可能是在拖延时间，在法庭上极力反对。